携带着新歌《暴风少年》强势来袭，谁听完现场都不感叹一句不愧是 Live 的神。作为驿站系列13年续作，这首歌完全跳出了经典框架，前头一响就像闯进了未来战场。古典秘籍的刚好踩在热血点上，电子元素的加入让旋律更具有冲击力，这真是久违的惊奇上弦感的旋律。我浑身是伤，捧着少年的鲜花，既呼应初心又满是锋芒。杰哥的高音把不服输的少年气唱得淋漓尽致，听完现场的人估计真的要爱张杰一辈子了。暴风少年简直是杰哥送给所有粉丝2026年的礼物呀！哪怕生活里有再多磕磕绊绊，遭遇多少不如意，听着这歌都能燃起来那种不服输的韧劲儿，就像永远在成为自己的路上冲锋。这不就是现代00后拒绝被定义，坚持做自己的真实写照吗？这种少年心气满满的生命力，每听一次都会被鼓舞到。旋律抓耳，歌词热血。如果说逆战是青春的开端，那暴风少年就是归来的凯旋。2026的热血序章就由这首战歌开启吧。